这个公主被湿婆神赐福能生下白子，可国师解读她的星盘时却面色凝重，这表示公主的一生注定坎坷。而就在下一秒，探子来报，千万大军正朝着王国进行，为首的正是伟大恒河之子皮湿魔，他代表象神来向甘陀利公主提亲。躲在一旁的公主听到自己被囚禁，开心的跑了，而这也错过了影响她一生的时刻。原来即将娶亲的王子是象神天生眼下的池国，皮湿魔暗暗以象神的国力相要挟，给国王施压，这让国王痛苦万分，却不得不应下这门婚事。他不忍心女儿的幻想破灭，迟迟没有告诉甘陀利真相，无知的公主也沉浸在代价的幸福中。国王本以为能平静的过一阵子，可他却忘了甘陀利有一个视妹如命的哥哥，正在千里之外攀岩的人正是王子沙公尼。绳索支撑不了两人的重量，即将断裂，而沙公尼为了保命，一脚把士兵踹了下去。别看他这么歹毒，对沙公尼来说，妹妹就是一切。来到了千里之外，也正是给妹妹抓萤火虫，他命令士兵忙活起来，可突然王城的信鸽飞来，信里妹妹的遭遇让他无比愤怒。沙公尼怒气冲冲的找国王算账，他不允许任何人断送妹妹的未来。可就在争吵时，甘陀利突然闯了进来。एक जन से नेत्रहीन व्यक्ति के साथ गांधारी का विवाह कदापि नहीं होने दूंगा पिताश्री。深受打击的甘陀利痛苦万分，沙公尼向他表示不会让任何人践踏他的未来，可善良的公主却表示同意出嫁。而此时象征的王国里，池国站在王位旁边，幻想被众人朝拜，自他出生那刻起就一直以王座为目标，甚至量过了宫殿里每一扇门到达王位的距离。而现在他只剩下一步，只要娶了王后，他就拥有了眼睛，登基成为象征的国王。大婚这天，象征所有人都欣喜若狂，直到新娘出现。如果代价的公主竟然以布蒙眼，并且还立下誓言终身以布遮掩。池国王子觉得自己被嘲讽，气得当场拒绝甘陀利，可甘陀利却说只有悲喜与共的夫妻才算是完整的婚姻，况且丈夫目不能视，自己又怎么能独享视觉。面对这么善良仁慈的公主，池国即便是气到翻白眼，也不得不遵从民意与她完婚。新房里，甘陀利主动脱下一身绚丽的装束，在衣服上点缀了芳香诱人的花朵，可精心的打扮在丈夫眼里就是在提醒她眼盲的事实。池国很愤怒，अपनी माने किंतु यह धृतराष्ट्र तुम्हें अपनी पत्नी तभी नहीं मानेगा।他推倒自己的新婚妻子，扔掉象征王后的发饰离开了，只留下甘陀利一人伤心哭泣。